欢迎回来台视午间新闻。今年三月发现的 NEOWISE 彗星是23年来北半球所见最亮的彗星。这个月11号刚划过太平洋上空，也吸引不少人观赏。美国太空总署 NASA 也捕捉到了彗星图像，结果发现彗星的尾巴有分支，代表它除了尘埃尾之外，可能还有2道离子尾，非常独特。黑暗中，彗星散发耀眼光芒，特别是长长的彗尾格外吸睛。美国太空总署 NASA 的帕克太阳探测器这个月5号意外捕捉到这张彗星图像，公开分享后，天文迷都大赞太美了。Once in a lifetime spectacle in the sky. So this 3-mile-wide comet is named NEOWISE.这颗彗星其实今年3月才刚发现，命名为 NEOWISE， 是23年来北半球所见最亮的彗星。它最近通过今日点，恰巧被帕克太阳探测器拍下。由于探测器的广域成像仪灵敏度很高，研究人员因此注意到彗尾的细节。通常彗星只会有一道尘埃尾、一道离子尾，但这颗彗星的离子尾疑似出现分支，意味它可能有2道离子尾。研究员正透过数据分析调查。This NEOWISE comet is a once-in-a-lifetime opportunity for us. Oh, without a doubt. The next time that NEOWISE is around, I believe, is 6,000 or 7,000 years.NEOWISE 这次现踪机会非常难得，因为它属于长周期彗星，下次再绕行到地球附近可能是6800年以后。还好 NASA 探测器记录下它美丽身影，让天文迷一饱眼福。王宇威编译。